第二扇门，2000元的家庭梦想基金，准备好了吗？来，请按响门铃。知道吗？是不是觉得开门大吉的题都太简单了？这才第二扇门呢。哎，难的还在后面呢啊！先说说你听到的第二扇门的歌曲是？同一首歌。确定吗？确定。到底对不对呢？是不是同一首歌呢？让我们期待开门大吉。感谢你们每一次来到开门大吉都给我们带来如此动听的声音，希望你们常来好吗？谢谢，掌声再次送给他们，谢谢。恭喜阿纳斯如获得了2000元的家庭梦想基金。来，是今天穿着自己民族的服装来到开门大吉，也向大家展示了傈僳族姑娘的风采，但我最感兴趣的还是傈僳族的歌，民歌。它有什么特点？民歌的话，小尼，你们那里是什么样的呢？是平的。平的。是平吗？我们那儿有平的，有凹的，有吐鲁番盆地，有天山，有绿洲，有沙漠，什么地儿都有，三山加两盆。你们那儿呢？我们那儿也是有凹的，有凸的。嗨，你到底啥意思吧？但是我们那儿的山是连绵起伏的，连绵起伏的山，起伏很明显啊，所以我们的山歌和这个山，我们的居住环境有直接的关系啊，所以你唱出来就能让我们感觉到连绵起伏的山是吗？那你唱两句我们听一下。野蛮塞大石目光塞马那萨啊啊只沙塞大石光
有耶色玛尼之路。哎呦，真好听！天籁之音，大概意思就是我上山了，我又下山了，我再上山，我又下山了，是这差不多吧？是啊。好了，我觉得很好，跟这个傈僳族朋友以前很少有接触，今天通过你了解了傈僳族音乐，还有更多，我们慢慢来，好不好？